좋아. 야, 如果4、4点通知了，记得把车开过来。你敢让我开？给你练练手，那都是生活必备技能。以后逃命的时候跑得快点。知道了。嗯，那走了。梁木泽，关于转业的事儿，我算你半个战友。 我知道那身军装对你而言意味着什么。人这一辈子，赚多少钱，住什么样的房子，开什么样的车，那都是做给别人看的。只有一件事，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，是做给自己看的。忠于内心太难了，可能是我们这一生都要学习的功课。我也才刚刚入门，所以抱歉。 给不了你太多的建议，但是我想说，梁队长的决定总是对的。我相信。梁木泽，这里是医院。之前你问我有没有什么人的习惯活在了我的生命中。 你说没有啊？当时是没有，现在我想告诉你，我在学着吃榴莲，学着做汤的时候不放盐。我习惯了你的口味，我记着你说的味道上面才是心。我不想跟你扯平了，夏医生。如果你一定要扯平的话，下次见面，你再讨回来。你这是在表白吗？ 你会答应吗？我还有工作，我先去忙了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